走了，回俄罗斯了。啊，这是干啥呀？给我买的衣服啊，谢谢。你才买的，不是我。刘强买也是你买的。你看，好看吗？好看，喜欢。喜欢，新买的。哎呦。这声音都是爸爸啊，这过年呢，对，这是过年，那不龙，那不龙吗？我俩能穿红的吗？一人给爸爸本命年，让爸爸穿，一人一件，俺俩也有，哎呦，给我丈母娘也买了，是吗？嗯，但她怕她太，我穿红的能行吗？到时候妈妈可以，这是过年，对，过年喜庆，我知道。但是我，中国红，但是应该我丈母娘那号够像吧？只能试试了。大号这穿不了。仨叉的，但我看那三叉的在哪？那你没看这三叉吗？穿到头就三叉了。啊，那肯定没上过。挤不了就那啥呗。哎，你爸本一年，他是属大龙的。看俺俩都穿的这个。哎呦，好看，你穿好看。你穿啥都好看，俺俩都穿的这个，是不我也年轻啊，是我也穿的。你年轻还漂亮，穿好看。看我也穿的这件，哼。看着俄罗斯人啊，临走之前还得整点草莓拿回俄罗斯，这俄罗斯草莓太贵了。拿回去给姥姥姥爷妈妈。要命了。看看啊，是临走之前来采草莓来了，回去了怕他们的草莓太贵。斯沃尔斯的乌来西呢，在俄罗斯多少钱？摩尔巴克带的这个，在俄罗斯多少钱？两斤多少钱？两斤一百啊？两斤一百四，丹妮呀，丹妮呀，看这草莓好不好？你看我们大炒饭的草莓都到俄罗斯了，给我丈母娘俩晒呢。看看，马上走了。半夜上飞机，临走之前，这俩人来搁这搂草莓来了。这草莓，运输距离可远了。搁山东炒饭干到俄罗斯哈巴罗夫斯克。哎呦娘，这这么大了。哎呦，这么窄行，说的呀。拿去。坏耳朵把秧给你再坏了。给你这大的给你。妈现在也行。选的大可以可以。可以吗？可以可以。我都不敢给笑什么介绍的可以就行。哪能慢呢，这都没打农药吗的呀。哦，甜，挺甜嘞。甜不甜？甜。这家。这俄罗斯小老外上中国可逮着这草莓了，讲着给我丈母娘和弟弟带点，这家栽满筐了，那是呀，他栽满筐了。看看采多少了，哎呀没少采呀，这家伙嘚瑟的，这都给我丈母娘吧，这筐，那筐给姥姥姥爷留不住了，不赶趟了，这玩意儿放不了七八天呀，妈，四天能放上不？啊，才两筐啊！看看啊，多好看，草莓大棚，你看他们有那么大地盘，他就不知道种，过剩去吧你俩。看看多少？得放一起的，这不得十斤呢？差不多。一筐是四五斤是吧？哎，一筐这一筐是一筐五斤。这么多合的二十五一斤。
嗯，你来的妈妈，妈妈请客，请她亲家母的，这是。妈妈给丹尼亚的。这是那时候叫啥？嗯。好了。好了。走。招妹，招妹，谢谢，真谢，我说，还给他叫我丈母娘，给这草莓呢，真能装，会两句中文了，他还教人家呢，啊，这俩下子，这俩下子，一说采草莓就高兴。不知何时，采草莓成了小老外回家的信号。只因俄罗斯草莓卖得太贵，所以每次回娘家前都得跟她婆婆来采把草莓带回俄罗斯。看着小老外又来采草莓来了啊！在俄罗斯不吃嫌太贵啊，纳斯加，在俄罗斯吃草莓太贵，你不吃啊？对，这个味道不好吃，不甜的，是吧？啊，就像你吃吧，给你打十，一斤，一斤六十啊，对呀，红的多少钱啊？红的六十五。哦啊，红的便宜。差不多这个，我们这是老客户了啊。高个差不多的。红的二十五啊，白的六十啊。啊、嗯，吃呢，吃。真行啊，说的也是。瞅他娘俩还偷摸的吃人这么大个草莓。哎呀哎呀，偷摸啥的，尝尝，哎、不甜咱们不买。这要敢拳头大了，你俩整这一个。哎呀妈呀，让你这一说，老牛那么大了。不，他这确实挺大，是吗？嗯，我搁那边那个。这家，这家。Нет большой。嗯。Маленькая。你咋把他们石头都摘好几茬的草莓没有太大的了？我抠到家了，你说啊、哦？宁可不买。老有缸了，对不？回来吃呗。他又不让人。俄罗斯是不是也咱中国运过去的？对。要能那么贵吗？那贵有贵的道理呀、啊，那都是航空过去的。那也不能那么贵呀。嗯。我那是在那干，没去。我帮你吃一个。ну все, мне хватит на три дня. 多少钱一件？六十五，六十块的。六十五。六十五。涨钱了。不能少点啊，都这么小了，上你家还吃了呢。你说的咱上了咱们医院了。哎，采完了，白草莓卖的贵，抠搜的那老板舍不得，就采了一小盆儿。但傻姑娘不知道酱还是老的辣，回家后被老妈的一番神操作给惊呆了。我给你家纳斯家偷的。哎呀妈呀，笑的给纳斯笑的脸疼了都。对，你就告诉丹尼亚去，你告诉你丹尼亚，你说妈妈，妈妈干啥了？妈妈干啥了呢？嗯，也看看我妈啊，嗯，石头，妈妈狐狸干，他说你妈妈狐狸干啊，他说你把白草莓藏底下了，不是。嗯就是、你肯定这么整了，你怕俩说你，你没吱声。他刚才一下子就看着了，他刚才几个呀？你看我妈，没有，他有那红草莓里边有那么一颗白的，妈妈就摘了一个。是打官司？一个呀，我也没得摘那么多呀。他就是红草莓的鸭里头有一个。你这都吃了吧？你应该没有。在最底下呢，我还没吃到底下呢。你要真能埋汰我，你告诉丹尼亚没有？就这一个小不点儿，在那家那里。你那还吃人好几个呢。嗯，